欢迎收看小翔说足球，我是主持人小翔。北京时间11月27日凌晨1点55分，欧联杯小组赛 H 组第4轮火热进行，里尔主场坐镇皮埃尔莫卢瓦球场迎战 AC 米兰。法甲球队里尔在欧联杯小组赛第3轮，里尔客场3比0完胜米兰。亚兹奇上演帽子戏法，但在那之后，里尔在法甲客场输给了布雷斯特。而 AC 米兰本赛季唯一的一次失利是在欧罗巴联赛对阵里尔的比赛中，那次失利是因为他们的防守出现了严重的错误。里尔首发阵容 AC 米兰首发阵容里尔1-1 AC 米兰在下半场的比赛中，双方球队均无建树，未能取得进球，打破僵局，改变场上的比分。上半场比赛结束，目前双方球队在比分上，里尔主场0-0暂时打平 AC 米兰。在上半场比赛，里尔主场优势更大一些，光是在进攻端上给米兰后防造成了很大的威胁。阿劳霍2脚远射都被多纳鲁马扑出，亚西奇也有一个挑传过人后射门。米兰方面因为各种方式找雷比奇，这一点都被识破，所以基本上在上半场没有什么进攻威胁。下半场一边再战，第46分钟 AC 米兰这边的进攻配合，小将托纳利一记直传球渗透到前场中路，雷比奇将球得到，形成一次单刀球机会，杀入禁区内，没有选择射门，而是将球传给了小禁区前沿中路的卡斯蒂列霍。尽管卡斯蒂列霍身前有个防守球员，但还是轻松推射破门得分。第65分钟，里尔在前场的进攻，皮埃德快发边线球找到阿劳霍，随后阿劳霍右路左脚横向过渡了一下，戴维斯在禁区门前把球一做，班巴在禁区中路的位置迎球直接右脚兜射，打向球门右下角，为里尔扳平了比分。全场比赛结束，最终里尔主场1比1逼平 AC 米兰，双方球队握手言和，各取得1分。在欧联杯小组赛 H 组中，里尔积8分继续领跑小组第1的头衔，球队连续4轮保持不败的战绩，而 AC 米兰积7分居于小组第2，紧追里尔，球队连续2轮惨遭不胜。更多即时足球资讯，欢迎关注头条号球丁足球。这篇足球新闻播报完了，我是小翔哥，欢迎点击订阅，咱们下期再见。